不是特别的好，一吹空调就咳嗽。那咱们中医上有没有比较好的缓解的方法呢？对对，其实呢，它不是一种感染性的咳嗽，所以呢，它用消炎药呢，往往起不到应该有的效果。那么这种咳嗽呢，跟这个在咽部局部受凉以后呢，气血凝滞在局部出现的这种情况有关。所以呢，我们呢有的时候呢会喜欢呢用一些中成药或中药，还有呢也给大家推荐一些非药物治疗的方法。那么，比如说呢，我们一些背部的穴位贴敷，还有刮痧等等方法都可以。这些穴位到底在什么位置呢？这些穴位呢，我们一般呢是在我们的这个手太阴肺经上面，在我们的这个手的内前方有一个尺泽穴，它在这个肘窝曲肘的时候呢，然后它在肘的内前方，这个穴位经常会有压痛。就是我们往往一看到病人是个慢性咳嗽，我们就一定在肺经这个尺泽穴上面要找一找它的压痛点。很多人他都有这种阳性的反应点。第二个穴位呢，在我们的任脉上面，任脉是我们前正中线上面的这一条经脉，那么它也是奇经八脉之一。我们这种慢性咳嗽呢，在这个胸骨上窝上方呢，这有一个穴位凹陷处呢，叫天突穴。往往这个天突穴按压上去以后呢，这个病人会觉得又痛又响，然后就会诱发他阵发性的咳嗽。对，你看，比如说其实我们这个职业呢，有一点慢性咽炎。对，我按到这个穴位的时候，就会有一点点想咳嗽，好像那个对声带那边就有点痒，就很想咳两声。对。然后我们往往呢，如果是我们要自己在家做穴位按摩的时候呢，我们轻轻地按揉它，这时候非常痒，大家不要紧张，继续按揉它。按到什么呢？我们能够反复的这种刺激性咳嗽以后吐出这种痰液来，这个咳嗽和咽痒就会明显的减轻。这个穴位是个非常有效的穴位。第三个穴位呢是在背上。背上的膀胱经上，它有一个跟肺脏的精气非常密切相连的一个穴位，它在第胸三，就是第三个胸椎棘突下，旁开1.5寸，大概3到4个厘米的这样一个穴位，叫肺腧穴。我们在慢性咳嗽的时候呢，往往这个穴位上呢也有一些压痛，所以呢，我们常用的是3个穴位。